之后，我们发现台湾不公不义的事情持续在发生啊，那么多不公不义的事情发生，军事审判法其实如果要说红案是军事审判法不公不义的一个个案，那么军事审判法本身的不公不义，就是整个全台湾社会不公不义的一个个案。所以我们会说，当时红案为什么激起那么大的一个风潮，引起那么多的舆论？因为他就站在台湾不公不义的一个缺口。台湾有那么多不公不义，台湾有那么多法律制度不够健全。例如军事审判法，军事审判法那么多的不公不义，因此例如红案。所以当时就算没有1985，没有我们这群1985出来，我们也相信绝对会有另外一群1985出现，因为当时我们的社会就需要，现在我们的社会就需要。所以我们进一步思考到整个法律制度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因为我们的公民权不够伸张，因为我们还没有真正公民觉醒。去年803，与其说是在红案这上面打了一剂强心针，不如说是为整个台湾民主社会的一个民主化以及迈向自由、迈向更人权的一个更公平正义的一个自由社会打了一剂强心针。我们多么希望从那一刻开始，就是台湾公民社会觉醒的开始。下一章，我们一直有一个理念，我们知道有在场应该已经有80上过街的朋友，上街多累啊！我们说，我们的时间就像今天礼拜六早上来到这边，就已经是牺牲了睡眠。我们有人可能可以去看电影，可以去等一下下午可以去开心的吃个下午茶。为什么你要来到上街呢？我们会说，难道每一次的社会事件，每一个不公不义的事件，都要凝聚到25万人一举给他一记政权才能够改变吗？我们会说，其实每一个人都可以是一个兼职的政治家，这是在我们整个行动的过程当中体会到的。只要我们付出一点点时间，每一个人都付出一点点的时间跟心力，就可以让整个社会、整个台湾变得更好。我们不用把问题一直积到最后，我们才要用25万人来进行急救手术。其实，在那之前，我们每天就可以早睡早起，做好身体保健。我们在那之前，每天只要花1分钟就够，我们不用一定要到事情发生到最后，才要让所有的人一起出来，花那一整天，为整个台湾社会做急救的手术。下一章，我们认为觉醒的公民就是这个国家最好、最强大的防腐剂。我们常听过一句话说，权力使人腐化。我们也曾经常在说，某些这些台面上所有的政治人物，他们可能都是台湾社会最优秀、最顶尖的人才啊！怎么他现在变这样？怎么会变成这样？我看美国 talk show 有一个节目说得很好，美国人也这样，美国民主社会也这样，他们也常在批评他们的政治人物怎么变得那么烂。结果那个 talk show 节目那个 talk show 大师说得真好，他说：“我们怎么不去想想看，我们这片台湾，我们这片土地，他说美国这片土地，那些政治人物不也跟我们一样受一样的教育，吃一样的食物，喝一样的水，呼吸一样的空气？结果他变得那么烂。我们一方面指责他那么烂的时候，我们要不要想想看？因为我们就只值得那么烂的政治人物了。为什么我们就只值得那么烂的政治人物？因为我们不够醒来。”我们没有去关心，因为我们就这么烂了。回过来，台湾现在一样。如果你觉得台湾政治不好，你觉得台湾媒体不好，你觉得台湾媒体都在报一些黄色小鸭爆气又回来，洗澡又变3条线。如果你觉得每天都在报元仔起床、翻身、吃竹子、大便。如果你觉得每天都在报某人某位混血儿回来下飞机跟谁拉鸡，
你觉得这种事情为什么都没有在关心？为什么好像都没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呢？这件事情很重要吗？可是这不是媒体的错，因为我们就爱看啊，因为我们就爱看啊。为什么政治人物要作秀？因为我们就爱看啊。如果哪一天他作秀的时候，我们就嘘他；如果哪一天电视台在报元仔大便的时候，我们就过去跟他说：“你不要再报大便。”如果我们看到都不想看，没有收视率，媒体还要这么报？如果我们每天都想做的事情，我们就想看到说，你今天告诉我政府做了什么好事，媒体你告诉我立法院你今天做了什么好事，修了什么法案，你赶快告诉我这件事情。如果今天我们都是这么想的话，媒体他还会去报那些大便的新闻吗？我想不会的。所以我们说，觉醒的公民才是国家最好的防腐剂。下一张。所以我们在10月10号的时候办了一场这样的一个活动——天下为公还权于民。我们在现场升起了公民旗在最上面，下面有蓝绿两党旗，后来被很多朋友骂得很惨。可是我在这还是要说，还好有我们有人先走了，不然多不好意思。我要先说的事情是，我们并不是在说两党一样烂，我们在说的事情是，这个社会应该是为了公民社会而存在的，并不是为了国民党，也不是为了民进党存在的。这个社会也不应该只有国民党的声音跟民进党的声音。至少问我，我就会说，我也不是国民党，我也不是民进党的啊。这个社会应该为了公民社会而存在，所以我们并不是说两党一样烂，两党都有好的政治人物，也都有烂的政治人物，都有。下一张。这是我们后来开始在推动的事情。我们说军事审判法，它的一些配套部分，最主要在行政监督权的部分。那有李军委员提了这样的一个修法。公民运动到底可以怎么做？我们觉得其实不一定只有上街这样的一个动作。就像我刚刚说的，我们为什么要等到这个国家腐烂到非得我们这么多人出来给他一记政权才能急救？平常我们能做些什么事情？我们都知道这个配套修法在去年的10月1号开始提出之后，李居委员提出之后，一路的每个礼拜的程序委员会都一直被挡案，每个礼拜都被挡了1个月。最后我们在下一页，最后我们陆续的做了一件事情，我们就是传真这样的一份稿件过去给立委，每一位立委办公室，我们就传真给他们，跟他们说，请你们回复我们，你们要不要出席院会？你们要不要？你还会不会档案？我们也发动了网络上发动这样的事情，电报卡。